吉隆坡慈济志工趁着公共假期，为患上脑癌第四期的潘官员和他的亲友举办了一场行动浴佛。几天前也是想着啊，这个星期六可以浴佛哎，真的是很高兴啊！佛到家原来是这样子的仪式咯，看到也是比较简单，可是简单的来也很庄严一下。脸上挂着开心的笑容，这对还在与病魔奋斗的潘官员来说并不容易。少女时期的纯真，在为人母后脸上多了一分的慈祥。原本幸福快乐的生活，在2009年被诊断患癌后就蒙上了阴影。我不能够行动，我吃喝全部是人家变成人家的负担了。在他生病之后还没有看大夫的时候，他要钻那些泥脚洞的人已经是开始走歪了。在朋友的介绍下，潘官员透过大爱台学习到正缘上人的法，小吉的生活才找到了新方向。自己所做的每一样东西都很有意义，可以说是人帮人。我们就很想去参加，但是就找来找去，可以说是找不到门路。我们不晓得他们一家一直在找慈济人，因为从来都没有接到这样的提报，所以我们接到这个信息就马上主动过来见他。由于潘官员行动不便，慈济志工特别来到他的家进行浴佛，以虔诚的心感念佛恩。潘官员的儿子也在这时候送上母亲节的祝福。我的愿望只是有两个而已，早一点好，早一点去做环保志工。简单的愿望要有颗勇敢的心战胜病魔。癌症妈妈潘官员除了要坚强地活下去，也要身体力行回馈社会。大爱新闻叶丽嫣、王定达，马来西亚吉隆坡报道。